各位市民，今日整日在金鐘一帶，大家都見到令人痛心的場面，這些破壞社會安寧、罔顧法紀的暴動行為，是任何文明、法治社會都不能夠容忍的。很清晰，這些已經不是和平集會，而是公然有組織地發動暴動。On June 9th and on June 12th, there were over a million of people attended Hong Kong demonstration against the controversial extradition law. This march might turn out to be the largest protest Hong Kong has ever seen, surpassing the turnout seen at the mass rallies in 1989 and 2003. This march was organized by the Civil Human Rights Front. Organizers of Sunday's march invited participants to wear white to represent the light and justice. 6月9号反送中抗恶法，反送中，6月9号上街。Meanwhile, people brought Hong Kong Island to a halt, chanting scrap the evil law, oppose the China extradition, and Carrie Lam resign. The demonstrators from all age groups marched towards the legislature over an issue that has underscored the divisions in society, over trust in the legislature and in the Chinese judicial system. The Hong Kong police used the tear gas and a rubber bullet to against the unarmed and peaceful protesters, several of whom were shot in the head by the rubber bullet during the Wednesday's clashes. There are many footages being circulated on the internet. One video clip is that a police officer spraying pepper-based sprays onto the face of a foreigner sitting next to the bushes. Another clip shows officers from Special Tactical Squad repeatedly dealing blows to protesters with the batons, even after they were already restrained by others. People are deeply concerned about the excessive and a gratuitous use of force by the police against the peaceful protesters. But so far, because of today's social media and internet, prevent Hong Kong police to use the same brutal and inhumane actions as on June 4th, 1989, the Tiananmen Square's incident. However, it doesn't mean that PLA and Hong Kong police will not use the advanced weapons to against their own people. Women, children, elders, and those young people that want their voice to be heard.
One of the foreign journalists, they yell at these Hong Kong police, "Do not fire at the journalist. This is Hong Kong, not China yet." Another journalist from CBS, his name is Rami Innocencio. He was deeply touched by the young protesters. They offered him water to clean his eyes after the tear gas attack and put a helmet on his head. He said, "Young protesters in Hong Kong, I will never know who they are, but I'm very grateful for their care." On June 12th, Carrie Lam accused the protesters of instigating a riot. "This could not be an act that shows love for Hong Kong. It is an open and organized riot." The international pressures grows over Hong Kong extradition law. The European Union called on Hong Kong's chief executive Carrie Lam to reconsider the proposed bill, saying that the EU shares many of the concerns raised by the citizens of Hong Kong. UK Prime Minister Theresa May, meanwhile, called for the former British colony's autonomy to be protected. "We are concerned about potential effect of these proposals, particularly obviously given the large number of British citizens there are in Hong Kong," May told the parliament, according to the Reuters. Senator Elizabeth Warren tweeted that her heart is with the people of Hong Kong as they fight for their freedoms and rule of law, even in the face of violence from their own government. "The United States will always stand with those who stand up for democracy and human rights around the world." Nancy Pelosi, the Speaker of the House, said on June 11 that if the horrific extradition bill passes, Congress would have to reassess whether Hong Kong was sufficiently autonomous to justify its current status in trade with America, which sets it apart from China. The Senate Majority Leader, Mitch McConnell, and fellow Republicans such as Marco Rubio and Lindsey Graham have joined a chorus of condemnation. Plans afoot to legislate for review of America's relationship with Hong Kong.
You shoot the journalists, motherfuckers!尊敬的战友们好，今天是6月22号星期六，文贵报平安直播。今天还是由我们的战友和现在我的同事啊，旧庄同志啊，现在是总导演啊，文贵现在向大家报平安啊。在这个今天直播前啊，大家都看到了，我们放了几个小视频，是由我们战友之声啊和咱们的战友之声的战友们啊做好的，包括几篇报道，大家可以从这个视频里啊和这个报道当中，还有推出这几篇啊文章，大家可以看到一些非常非常滑稽的事情啊，这些东西是抹不掉的，这就是互联网的力量，这也是我们现在爆料革命当中最核心的武器啊，也就是西方发明的让共产党啊胆颤心寒的啊，那就是今天的互联网网络科技社交媒体。大家可以从刚才这些看到了什么啊，在这个几天前，凤凰卫视在下面滚动滚动，中国的大小社交媒体都在传啊，美国600家企业联合写信给美国 Donald J. Trump 啊 Donald J. Trump 写信，哎呀，赶快解决问题吧！啊，这个中美贸易不能再干了，中美贸易的事儿，这个让我们少赚钱了，活不了了。竟然有在国内啊，有中央党校的，有人在微信群里发信，怎么样？还要对我们的党，伟大的党有信心啊？对我们的中央领导的战略决策啊，战略这个布局要有信心。看着美国人600家企业啊，600家企业包含了美国将近80%的美国 GDP 产值啊，要什么啊？要美国总统停止中美贸易协议的争端啊，马上签啊！川普总统这几天非常的这个紧张，频繁的给我们这个中南坑的领导这个写信打电话啊，通过各种渠道表达了啊，非常的抱歉。习主席王岐山同志本人啊，作为美利坚的一个总统，我得玩政治，我得正式回到谈判桌上来，咱都是哥们儿嘛，是不是啊？咱愿意回到谈判桌啊，听说还准备好了叫什么张菊啊、张召忠还有那几个什么名嘴都要出节目了。亲爱的战友们，这不是玩笑啊，这不是笑话。头两天这些消息就给传给我的时候，包括咱们的支持我们的党内战友们都深信不疑，文贵真没有力气，真没有时间，真没有任何的勇气和那种开心能给大家去解释去了，我都蒙叉了，你没办法说了，这事情就是他们能把这信以为真啊，这就叫共产党，这就是叫四个自信啊，这就叫大国关系啊，这就是共产党创造的比爹亲娘亲不如党亲的这种文化啊，这不算数。还有更夸张的，大家刚才看到那个视频了吗？外交部竟然说，你看到那耿爽了吗？香港已有80万人上街支持香港的双列反逃法啊，而且关于说香港是街上上100万人上街啊，反对反逃法，说我就不愿意跟你争了，就香港政府告诉我的远比你想象的低，那意思就30万都不止，都不够。这还不算数，王毅同志公开发言，这是美国 CIA 的黑手，请撤出你的黑手，停止你的黑手，还有在中东，你别让我打开中东的潘多拉盒子。然后呱呱呱就把这个伟大的习主席送到北朝鲜去了，
双一车双手叭叭叭，然后啪啪啪，然后再带P-65似的啊，呱唧就去了。然后 biu， 然后在这个拿鞋底把美国的啊共产党的鞋底啊东风十五 D 改造成的伊朗啊爱国者，伊朗爱国者哈伊夫，帮把无人机给打下一个。然后香港发生了这个学生，结果是党内现在一片传阅啊，虽然短暂性的由于西方CIA控制，香港学生运动啊占了点上风，香港林郑月娥同志暂停了这个反逃法，但是啊我们还是大赢，我们撤出了西方的底线，我们得到了西方在香港渗透的信息啊，我们撤出了香港的民心，大多数还都是民心向党啊，这简直没法弄啊。亲爱的战友们，共产党有多不要脸，共产党有多可耻，只有你想不到的，没有他做不到的啊！这真成了全人类的笑话。昨天和前天说实在的话，战友，我没有太多时间关注这些事儿，我都在布局下一步的行动，我更多的跟人家开会，见人开会和视频连线，我向别人展示刚才这些有关的照片和视频。战友们千万记住，不是所有的外国人，所有的外国领导都懂都知道的。我向大家举一个例子，前天晚上一位法国的朋友给我在这个通话当中，我讲了我刚才这些说法啊，当时这六百个美国企业的事情，他以为是真的美国企业现在要美国总统要马上跟中国签协议，要臣服于中国，连他都相信啊！而且香港的这个学生运动他非常生气，很震撼，但是对共产党放出来的外交信息他有些真不辨真假。我把一些东西给他，我给他解释啊，他真的是蒙圈了啊！更不可思议的事情，战友们，你能想象到吗？整个中共的驻外机构接到通知，向当地驻在国去游说，说香港的是有组织的一个所谓的在香港发起的反共和颠覆国家主权的一个行动，是由美国 CIA 搞的，还有日本的情报部门的参与。现在是美日啊，不是美英啊，英国人已经不在范围之内了啊。更夸张的事情，竟然是让驻外机构拿指标分任务，你要游说多少家媒体，让他不允许报道负面的，就是香港的真实信息，然后要游说多少外国领导人。大家知道吗？一个法国的媒体在香港盯了几天，盯什么呢？就是他看到了和作为香港人收到了香港中资企业和香港中资企业，包括这个中联办，还有驻中港澳办，给800、1800甚至2000要求上街去反对这些反套法的人，整个过程都参与了。他要写一篇报道，最后一分钟被大使馆给叫停了，威胁还不行，记者还要出，最后找了他报社，说我们的广告费，如果你要敢登出去这篇报道，这广告费全停，到中国的签证全给你停了，最后这个报纸停了。你想的，哎，我这屁声很大呀，哇塞，我这保镖放屁的声音，我好像这家伙跟共产党的东风声音似的，听声音像本地人呢，是美国人，不是我们中国人，不是就这驻装和我放的屁啊，太大了这声音啊，当一声吓我一大跳。哇 ，What's happened？ 太搞笑了。然后大家现在看看啊，中共新的行动啊，就塔利班代表访华。
塔利班代表访华干嘛呢？就打击恐怖主义，交换意见。你大爷的，我真是受不了，我真是，我看到照片我快疯狂了，我快疯狂了，这世界怎么变化这么快呀？短短的几年，现在中共要和塔利班啊这个代表啊交反，就打击恐怖主义交换意见，你说这咋弄啊，战友们，这咋弄啊？啊，你没法弄，你说这还能说理吗？这还有讲真理的地方吗？啊，你说是把恐怖把塔利班请到了北京去，啊，在这个钓鱼台，要讨论打击恐怖主义，谁是恐怖主义？香港的学生，上大街的学生，那些妈妈和孩子，还是白宫的川普，啊，还是这个欧洲的哪国？这个世界太疯狂，黑白颠倒。我们再看看美国政府就在国会上的一切利益。我们要看一个新的报道，美国啊在昨前天正式的通过了啊立法的程序，就是对包括行政上的制裁同时进行，对中国的几家高科技企业和中国的生产有高科技含量的电脑的企业和技术产业进行了封杀。这四家是其中我曾经说过的啊36家和90多家的其中之一，其中之四一小部分。据我所知啊，接下来还会更多。这是文贵在那半年前8个月以前我就告诉大家的事情，大家千万别小看了。你看看这几家企业的背景是什么，你看看这几家企业的都生产啥的，你看看这家企业对共产党对中共的啊整个在征服世界称霸世界的野心，它的重要性。美国出手太慢了，但是它毕竟出手了。还有大家要看到更核心的问题，这次美国行动是在 G20 以前没有任何停止，而且一出手是永远不可挽回的，不可逆转的。就现在准备 G20 的会议，要签成协议释放孟晚舟，解决华为，停止对中共科技封锁，香港的人权运动事情，大家会看到在 G20 上真会又是一次的滑稽的结果啊！我已经说过一次了啊，在几个月以前说中美贸易协议谈判，中共那牛的啊，不想打不愿打啊，不怕打啊，但你要打我奉陪到底，最后变成了一次次的打电话啊，不打仗了，打电话，打完电话还不算啊，现在中共还要打恐怖主义，还要跟塔利班讨论啊，塔利班讨论打击恐怖主义，这个照片把我笑翻了啊。然后再看看这几个制裁的几个高科技企业，这几个制裁的高科技企业，大家要看到他的对中共的打击绝不亚于华为啊，懂行的是看门道，不懂行的看热闹。现在懂行的很多人看到这个东西都很震惊，包括美国人，很多美国人认为这美国政府这回是干正事了，干正事了，终于的保护美国的利益了，终于是把内部的政治口号变成行动了。我可以告诉大家，接下来华为很多现在还跟他保持着暧昧关系的，包括台湾台积电都得嗝屁，台积电会嗝屁，会很惨，包括绕到日本的几个供应商都会很惨，华为比你想象的还要惨，
虽然这个在 G20 想尝试华为用技术换市场，用技术换免于制裁，不可能，零。啊，现在是美国600家企业反对川普撤销对华为的制裁，反对川普停止对中国的制裁，和共产党说的600家企业写信让川普停止和中国的贸易的争端，要对中国签署贸易协议，恰恰相反，共产党骗老百姓。但是美国的法律和美国的行政权力和白宫用事实和决定称制裁性的不可逆转的四家企业和对华为进一步的审核和惩罚，在 G20 上绝不可能。昨天晚上我和一位美国朋友，我昨天真累懵，累得我真是昨天是头昏眼花。这个到啥程度，我洗完澡以后从这个洗手间出来，我这习惯就穿上睡衣啊，然后呢马上我赶快去念一下经体，昨天吧唧穿上了，把我西装给穿上了，就蒙圈了，哎，发现穿了西装不是穿的睡衣啊，下边还露着半拉屁股呢，裸体。你说那要拍下来啥感觉啊，穿的西装然后下边裸体就出去要念经去了，哟，这下不对劲儿，回来了累蒙圈了啊。就这时候一位美国朋友一定说在芝加哥啊，他说要参加一个党内的会，他们的党内的会，在这之前要给我聊聊，他聊聊 G20， 包括美国这几个企业制裁啊，他还要发起一个法案，发起一个法案就是彻底关闭华为的所有现在还偷偷的技术供应的这供应商，特别是台积电。我今天可以告诉大家，台积电完了 ，over 了，绝对完了，台积电完了。咱不信，咱就看一看。第二个，台湾大选，这哥们儿昨天我觉得他说到点子上了。他说台湾大选，美国绝对不是观察，绝对不是揭露真相，美国要全面参与。很有可能啊，很有可能就在大选的最后几天，美国要爆出重大政治决策。哎，那就不用想，那美国总统那个台湾的那个选总统最后一分钟，美国如果有两样政策出来，立马改变这个台湾的总统的选势，毋庸置疑。其中有三条我认为说到点子上了。第一个，马上说只要你郭台铭你要继续选，比如说你跟共产党不说清楚，所有郭台铭的企业都成为美国制裁的下一个华为啊，这就他就傻了。包括其他的，如果亲共的像韩国瑜啊，马上只要你看到你最近要选这个总统了，如果你不明确表态，你不答应几个条件，美国立马列为对你的制裁，你选什么总统啊？啊，这是一条对亲共的要当选的台湾的2020的总统进行直接性的国家制裁。千万别相信郭台铭到白宫晃荡几次，然后就以为能帮台湾了。大家想想，那伟大的习主席在马拉哥还人家两个还握手言欢呢，啊，对不对呀？那跟普京还哥们儿呢，互相仰慕呢。那跟加拿大那是兄弟国，那个欧洲是那是人家的祖宗，咋了？该咋惩罚你咋惩罚你。如果台湾人民要相信这个了，台湾的那几十万美国护照持有者，那你就是白持有了，半点影响力都没有。相反，总统要证明个人关系和个人关系不能被某些特别是共产党利用啊，可能是副作用更大。第二条措施啊，这位哥们儿我觉得是说到重点上了，对台湾进行政策性的取消一中，把台湾经济啊和美国经济纳入到国家战略产业范围之内。哇塞，这事儿大了，
那就是台湾的经济啊，就成了美国第五十四个州了，啊，那就成了美国一州了，那还了得了吗？我说这个管用，这个管用啊，这个绝对管用，赶快整啊，越快越好。最后一条，美国明确台湾在国际上必须参与联合国和 NGO 组织和所有的什么同等的权利和地位。我告诉这位美国朋友，我说如果你要这么做，你下一任总，你选总统，你一定会当选。啊，2020没他的戏啊，2024后你一定当选。而且我相信台湾人民、香港人民，所有拿美国护照的都会卖掉家当来支持你，他相当兴奋。昨天这个谈话让我兴奋莫名，啊，又差点裸奔呢，啊，又差点裸奔。所以战友们，这些大好形势是哪一刻造成的？不是六月九号，是我们爆料革命开始。六月九号之后，我和班农，还有我们的细思哥，还有我们的旧庄先生站在这儿的时候，我就说过，千万别高兴太早了。共产党接下来的招示弱，装可怜，各个分化，制造事端，然后把责任推给你，调换角色，然后混淆视听，制造灾难，浑水摸鱼，把你变成犯罪分子，一定会再回来的。包括香港一说这个暂缓啊，不撤销，这个暗雷埋的巨大。香港过去几天争得多大的荣誉，200万人的荣誉啊，全世界震撼了世界，可能这是最大的成功，也是最大的失败。啊，特别是香港现在从这个6月16号到现在，和6月12号到现在，我明显感受到香港的反共组织出问题了。啊，有些人内杠了，啊，特别某些小孩啊，小孩名声大，素质很差，啊，一心一意的想拿诺贝尔奖。啊，就想拿诺贝尔奖，跟中国的海外欺民贼民运混搅在一起的人，哎，这背后天天被这民运们，你要拿诺贝尔奖啊，你要拿诺贝尔奖啊，迷了。所以说，你看到这个前天到今天，整个到香港的包围警察总部的彻底失败，彻底失败啊！第一个最危险的事情，当我看到有人抱着那个铁马去撞击警察总部的时候，我认为这是简直是疯狂。香港市民现在树下伟大的形象就不是暴徒，而且是全世界最有纪律的市民。你拿着这些就帮帮你去撞人家香港总部，香港警察就等着你这一刻呢。你撞了不是受人一柄吗？还好有些年轻的孩子非常冷静，绝对不能这么干，必须停啊！这是暴力，停下来了。如果在现场按照这几个小年轻孩子想得诺贝尔奖的领导直接撞上去再接下去，这些整个香港颠覆性的变化，香港警察总部整个周围布满了重兵，就等你犯这错误呢，那就是叫香港白虎堂，就等着你入在白虎堂呢，你还往上撞，你一点政治脑子没有，光拿诺贝尔奖啊，拿过诺贝尔奖你就真的能拯救人民吗？拿诺贝尔奖的几个拯救人民了啊？半年前一年前我在华盛顿的时候，有几个人说，郭先生，我们要联名提名你搞诺贝尔奖，我立马拍桌子，我开始骂他娘了，我谁要咋干我说一次诺贝尔奖，你就是对我郭文贵的巨大的侮辱，我就用那个 F 字骂他了，当时他就傻了，他说你没必要。
中国拿诺贝尔奖的提名诺贝尔有几个好下场的？啊，玩这干啥？香港这拿诺贝尔奖的这人一来坏了，香港出事儿，乱了，直接冲击警察总部。而且当时我一看这人出现，所有当时发动六月九的、6月2的最牛的几个人全都没出现，就因为这几个人乱领导，孩子失去方向了，香港出现分裂了。香港警察是瞎子吗？是傻子吗？当然不是，香港所有的监控是共产党啊。香港警察总部在他去来之前，大陆的安全部、广东省安全厅、国家安全委 N 个领导男男女女在整个楼上楼下周围进行了新的一盘演练，就等你犯错误了。李家超已经把卢伟冲给抛出去了，这个林郑月娥已经把卢伟冲抛了，把责任都推给卢伟冲了，啊，郑若骅也基本上是推出去了，人家公开道歉出来，林郑月娥已经示弱了，就差趴在地上了，李家超在议会里被骂得狗血喷头了，这卢伟冲不出面，卢伟冲本来就到期要退休了，现在是延期，现在人家做好了就把卢伟冲。你放心，卢伟冲一定出来辞职。现在香港的前警察叫曾伟超，已经出来说话了。曾伟超是谁？大家查查曾伟超是谁？啊，曾伟超说了，香港当时的警察执法不过分。啊，现在是整个香港警察给全世界树形象，我们有孕妇。我们有孕妇在里边啊，生孩子啊，生不出来，堵着门不让我去。有人有病了，我们不能去。有人打电话被偷了，被杀了，我们不能去。有人严堵住门，不让我们这个出门啊。看看砸鸡蛋，我们保持了克制啊。大家去想想，就是过去这24小时的这骤变。对这个香港市民的伤害，林郑月娥、郑若骅、李家超、卢伟冲扳回这一局的背后，都是我们海外亲民贼这些王八蛋在香港的所谓民主民运的领导上中的毒。我们有些战友糊涂到了极点，竟然在后面紧紧跟随，紧紧跟随呀、啊！是什么跟随？说这个哥们儿是香港的领导，这个哥们儿将是像一个香港领导，你能搞明白吗？香港人几个知道他的呀？他就想当诺贝尔奖呢。凡是在这个反共的这个主题上想有名有利有权利的，都是混蛋，都不是我们的战友。结果如何？惨剧呀、啊，差点酿成啊，竟然撞击警察总部去，你这是什么概念？而且那一刻的录像，现在你看看海外，大家看看主流媒体，已经在风心有点变了。共产党的厉害，共产党他掌握这个国家的机器。如果战友们你们相信，嘎嘣一下 CCP 就完了，那干嘛让他控制70年呢？香港人如果说两次上去就把共产党解决了，他干嘛要忍着22年呢？哪那么容易呀、啊？共产党再流氓、再可耻、再不要脸，他是一个绑架了14亿人的黑帮团伙呀！他绑架的不是几个孩子，不是几个老人呐、啊，他绑架14亿中国人的国家机器呀！任何对共产党这个反共事业上存有利益心、权力心和其他心的啊，都是混蛋，都会死无葬身之地。任何人，如果你侥幸、天真，你是早死。多大的利益呀、啊！我法国那哥们儿竟然告诉我说，他说他给这报社打电话，他说你那么什么意思啊？威胁着记者啊，不给签证我来帮你解决啊，这个没广告我来帮你拉，那你不能把这个报道不写呀？结果人家社长说句话。你能保证我们60%的广告收入都来自于中共和他们有关的企业，哥们儿傻眼了，那我做不到。就共产党的蓝金黄力量在全世界多大呀？他在香港有多少沉默的力量啊？
你看香港那个原律师黄思豪小年轻孩，那是折腾了将近二十年了。二十多年前我见这小子的时候，多大了个孩子，当律师的时候就想到当香港特首了。另外一个我见的就是当时的梁振英啊，当时还是物业公司呢啊，那个时候我是盖玉达的叔啊，亲爱的战友们。那共产党的力量是什么？林郑月娥多早几十年前人家都到北大叫香港大陆学生交流班去了，人家林郑月娥的老公是哪一年到中共党校都讲课去了？那卢伟初那跟上海帮那是什么关系呀？那郑若骅是多少年的中国国有企业几个大的几个律师啊？那么简单吗？那李家超全家在英国在国内多大的势力啊？哎，竟然天真的有几个小毛孩子上街，竟然要领导的这人把这差一点给撞击总部去，这跟当年的六四八九六四啊异曲同工之妙。现在所有谈论六四的很多话，我真的有些话有些人都是在世我不能说，有很多人提到咬牙切齿了啊，咬牙切齿什么？说现在还活着那些王八蛋，天天打着六四这个幌子的人，他说当年就是他们提起了什么这自怜那自怜，他最愚蠢的事情，竟然是有共产党的人啊，有官员，在故宫的西北门啊，不是东北门某个院里面，啪叽给喷出来一个胡耀邦同志怎么样怎么样，说还这不这哥们说完了完了完了，因为他是党内的人。他说这孩子是被利用了，他没法阻止，结果就发现从另外一个胡同出来了一个啊，赵子阳同志，你本来八九六四是反关岛，反的康华公司，反的是这个赵子阳的这个叫赵大军赵二军，和反的是这个邓家一小部分人，包括胡耀邦家人也有被反的，突然间直接把这个胡耀邦牌子举起来，把赵子阳牌子举起来了，直接对着邓小平去了。你想想，这不就变成政治斗争了吗？邓小平那会儿里边正在犹豫啊，是当极端坏蛋，是当极端好人的时候，吧唧变成内斗了。有这位现任的、现在还活着、有影响力的老领导话说，他说那一刻，他说真的是，他说我就知道这些人被利用了，混蛋至极呀！大家再看一下中央电视台当年的直播啊、录播，还有见李鹏的照片，你看看现在活着的学运领袖。这些不要脸东西见李鹏的时候是什么样不要脸的样子，那哪是学运领袖啊，都是想去毛官去了，那个副县长都认了，全国人民的希望被几个所谓这几个那几个民运领袖给出卖了，大好形势毁于一旦，一个国家民族第一次的民主运动接近有成功可能性，结果被成了内部政治斗争的工具，最后定义为一模一样，跟这个王毅讲话，邓小平最后讲话，记住吧，拿着颗烟啊，在人民大会堂啪一口痰，是吧？大家都明白啊，啥叫八九六四啊，对吧？心中都有数嘛，不就是西方想颠覆我们共产党的体制吗？啊，死马周子欣，路人皆知嘛，对不对啊？我这说成河南话了，大家知道这一段吧？最有名的视频，定义为。这是一场政治运动，政治动乱，真成暴徒了。李鹏成了千载的共产党的英雄，怎么贪都没事。现在香港又差点出这事儿，还昨天我竟然我没办法，我不能带手机，我猫捉几次，我这看看发生什么事儿。但我发现啊，我们伟大的路德先生啊，做节目。说香港有人说毒气，哎呀，我直接我真想平板躺在我那个露台上，我想躺一会儿，我真没力气，我想给陆德先生打电话，我昨天我跟梅总发个信息都，我真想给陆打电话，你能不能把这个节目停了啊？我告诉你，共产党要这时候给你放毒气，那他就不叫共产党了，他叫共傻党，他叫傻叉党，他给你放毒气。你放毒气去他都给你摁住，他会在警察总部给你放毒气吗？他放着毒气就让就咱战友就闻到了，别人都没闻到啊？
你说他放怎么就他自己闻到毒气了呢？这个人是谁？是我们战友吗？你爸就直播出去了。还有我们很多战友还跟随进那个什么大唐电视，还有什么 RFM 什么自由电台也跟得上。哎呦我的妈呀，我这我要蒙叉了，我这共产党太厉害了啊。当年八九六四的时候，一位军队的干部跟我说，他说你知道当时我最大的，我最让我现在谴责的坏良心的是什么？他说是我指令了二十几个人，他从几个班里边选出来二十几个人，他说穿上了当时护士的衣裳啊，和当时平民的衣裳，上街上去干了第一件事儿，就是把一个尸体给烧了，挂到树上去，在墓穴地。这个哥们儿每次说完说这事儿，他都流眼泪。每次跟我喝完酒，只要一说这话，一定端起大杯子喝。共产党任何体制内有良知的，知道郭文贵说的是真是假。你们知道是怎么回事？领导当时杨白冰直接告诉，马上要死人，没死人这事没法行动。下面都蒙查了，怎么死人？没死人啊！你们都傻呀、啊？死个人不容易吗？而且有必须要的记者在场。大家记住，当时《光明日报》那个记者，查查《光明日报》的记者，叭叭叭拍的照片，你看看照片拍到的、发出去的，总共一个小时啊！当时还没有这什么传送 WiFi 呀、啊，他咋会就出来的呀？那人就挂到那个桥去了，解放军被烧了，被人给挂在了桥上。全国全世界傻眼了啊，就像当时江泽民在上海抓了亲历本上海党报一样，全世界都注意这事儿，好像风向有变，风向有变。我们在这个所谓毒气事件还有这个撞香港警察事件跟这件事完全一样。如果我们又在场，我们的战友要打着一切都是刚刚开始啊，或者打着什么这个过期条直接撞上去，那就是对着我们来的。我们还真没那么重要，人共产党真不尿咱，真不觉得你有啥了不起的。还说明香港这些孩子可傻眼了，结果香港我们香港本地战友给我发信息，还好那一会儿我看到了，说有人在他旁边劝他说他不认识啊，劝他说你们现在要放火，你们一定要放火啊！说为什么要放火呀？他说只要你一放火，警察都往外跑，说你们有带汽油弹，你们有我帮你去弄去。我当时我告诉他，我说你可千万千万记住，这个人你马上报警啊！第二，我说你马上告诉所有人不要接触这个人。这给我通完回去找人没了，找不着了，要给汽油的人没了。战友们，如果任何人一冲动拿一瓶子汽油帮机点着了，香港200万人上街就变成了历史上的最大笑话。共产党一秒钟就赢了，又变成了八九六四，怎么碾？不是坦克碾压你了，那就让你碾压你。现在共产党玩的政策就是老子不用我的坦克碾你，我让你来碾你啊！他就希望造成踩踏事件，就是香港人踩踏，这是个多大的事你们知道吗？在八九六四坦克碾压学生，人类上这是独此一次碾压学生。第二个就是现在世界死亡最多的公众事件，就是舞会和集会的踩踏事件。这就是孙立军在香港还有在广东在这个多次演习当中其中最重要的，他就提到如果发生踩踏事件如何处理。发生踩踏事件，孙立军当时告诉所有香港警察一定记住，这时候香港警察只拉警报，切切不可以到时候去碰人，就不要去碰死的人，要把媒体放进去，救护车到场不救人，警察只是鸣鼎不叫人，就是把车跟你围一下，最后你都踩死，
那香港人200万人踩死另外10万人，这是他最佳的效果。说一旦要到这个情况发生，说这个这场反这个反逃法这就大赢，这叫上上策，以港人踩港人，踩死港人，然后警察在旁边围着，响着警车，跟放鞭炮似的，里边全咔嚓咔嚓，人全死了，而且你踩死了绝大多数都是老人和孩子，这是他最希望的结果。香港人聪明啊，616、612、619没发生这个事儿啊。哎，就说干得好，多放点这照片，你别老放我，我看着我自己有时候就忘了讲啥了，你知道吗？看自己忒帅，你都忘了讲啥了。你看着照片比较好啊，不忘我，这是能叫忘我，老看照片不忘我。所以说战友们，你知道我昨天我真的是香港的这几个孩子太棒了啊，我们香港有几个女战友真是太牛太牛了。郭先生，我马上通知所有人，我说千万千万记住，把刚才说的事情上警察报案，有人怂恿我给我汽油，有人让我放火，大家想想那能是你的战友吗？啊，昨天就有一个说我闻到毒气了，叭就出来了，哎呦我的妈呀，我快受不了了啊！共产党和香港警察绝对有这个贼心，他也有这贼胆，就是他要干这事的时候，我们要去报道，我们去说这事，绝对不能这么说，必须得有 N 个人作为证人，必须有绝对的证据，那是天大的事了，那是全人类的公敌了，我们要没有确定以前你去猜，那不是自杀吗？啊，我不知道是谁放出这个风啊！啊，这位美国朋友又来信息了，对不起啊。哎呀，这太不好意思了，又夸咱国媒体呢，说咱战友，这是白宫的这个前常委啊，前常委啊。哇哦！嗯，小脑袋不脑啊，我得给他拍个照片，我在直播中啊。太好了，亲爱的战友们，过去的这两天发生的事情，我可以告诉大家，千万千万记住，这一刻是需要的，这一刻是需要的，也是正常的，但是我们不要失了分寸。香港从6月9号那一天，我说已经新生的香港，612以后新生的香港，无人可以再改变，除非自己改变，自己自杀。啊，这个音乐特别好啊，所以说，亲爱的战友们，你可以看到这几个香港的这几个错误的行动。都跟我们过去的欺民贼民运有深刻的交道和来往，都是一帮无知愚蠢贪婪贪名的家伙，而且我们有些战友根本你不知道，你知道是咋回事你就冲上去了。战友们，我求求你们了，你们一定要动动脑子，不要说过头话，不要臆测，不要猜测，不要急于表现自己，不要向所有人证明自己有料，不要向所有人证明自己啊，我比别人聪明。我告诉你，任何事情24小时就露馅儿，你没料就是没料，啊，你不比任何人聪明，你不比任何人伟大，你就踏踏实实做事，像战友之声，像我们路德先生直播，谢斯小哥，卡利西，澳洲之声啊，大卫小哥，啊，还有现在我们消失的正事小哥是吧？你就做正事就行了，行动。你不需要来显摆你自己有什么，我比别人你厉害，我有料，我有能力，我有智慧啊，我有特别渠道，你有啥特别渠道啊？我们做自媒体的，在天下所有战友面前，都是完全是透明的，切不要显摆，切不要领先，
切不要抢媒体，不要抢话题。全人类的看着的事儿，我们弄一个人你就比别人聪明，你如何证明自己比别人聪明啊，亲爱的战友们？不可以的。啊，但是香港的事儿能拉倒吗？已经结束了，只是时间和方式问题。他越折腾，他越垂死挣扎，越有好处。啊，我当时爆料，这个说我一爆料，王岐山人家不但没退休，还当了国家副主席了。啊，然后人家傅振华，人家不但没有贬值，没抓起来，人家还升官了，是吧？孙立军也有更大的权力了。孟建柱虽然回家退而不休，事实是这样吗？事实不是这样。王岐山因为恐惧，他要当上了副主席，他现在比谁都难受。所以他这回王岐山这家鬼呀，要把香港折腾的精疲力尽，现在正在发生中。但是他给很多人也说了，说他最后悔的事情十九大，修宪把他当成副主席，外国叫副总统，他认为现在上去下不来了。啊，他跟几个海外朋友、国内的知己说，你王岐山同志听到了也知道文贵说是真是假吧，就后悔了，说十九大修宪上去下不来了。他说什么是个头啊，人就是人，没有人是神啊。傅振华后悔的事情啊，非常后悔当时孟建柱在的时候，还有孙立军，他们对抗的时候没下狠手啊，结果让这人差点把他给灭了。他也担心他未来被他们再灭了。孟建柱就不用提了，后悔的就别提了啊，惹谁也别惹郭文贵啊。还有一个，他确实认为反腐运动当中他抓的人太多了啊，他害怕他早晚得被清算。孙立军现在是上去更下不来了，现在他要杀掉一切对他未来造成威胁的人，他要兑现啊所有的啊给他战友们他的那些同盟党们说的话，盗国贼，替他们铲除一切好人，拿回香港，把党内所有的隐患全抓了，所有该死的人都死了，都该封口。孙立军能把这事做到吗？战友们，容易吗？这么容易吗？那是一条不归路啊！不要看此时此刻的输和赢，我给战友咱说很多遍了，咱们的老百姓们要灭共，你真心想灭共的，你真心叫金爪子做平板撑一样啊，啪啪啪做了32.4，今天战友们说我超记录了，不是，我记录已经打破34了啊，就咔称今天做的非常的平顺啊。为什么？我知道我今天我这一坐着我就给我定下来，今天要超过32，一掀手机32.1多一点啊，31.1多一点，然后就到32点多。所以说你相信这个事情，你相信你能做到，你坚信自己能做到，就会发生。不要寄希望于突然的总是走在马路上啊捡一包钱，总是发生突然间有人给自己打一笔赏，打100万美元，这事儿不要发生，发生也不是好事。我们要行动啊，不寄希望于奇迹。香港不可能6.9、6.12、6.16以后说这四个人就是我都辞职了回家了，然后呢香港特首普选吧，然后呢共产党撤出香港，绝对不可能。那需要一系列的挣扎，一系列的斗争，一系列的反抗，甚至是可能发生更多的人性化想象的挑战。卢伟聪一定辞职，接下来可能就李家超啊，或者李卓个个辞职，或者是林郑月娥，通过辞职换回一大批人心，通过辞换回人心，最后反逃法想尽办法得给你过了啊。然后这事情要制造一切事端，把责任推给香港老百姓，让全世界说香港需要反逃法。大家研究研究反逃法，从台湾这个人抓人事件这种不要脸的这种故事，就跟刚才说的看那个视频，说是香港啊80人上街啊支持这个反逃法一样，根本不存在这问题。在台湾杀人，你来到香港了你就成个反逃法，
那要在美国杀人，去了香港了，你要承认杀人法是不是？香港存在了已经是百年了，这么多事情发生，他咋没成立反逃法呀？啊，那么你要说你反逃法要送给大陆去，你要这么做，那你先看香港这几个当官的该要对他们该成立什么法？这纯粹的胡编逻辑，所有外国政府都笑掉了牙了。就敢公开的凯瑞琳和香港政府敢撒这样的谎，敢造如此的谎言，在他们心目中根本没有香港老百姓，啊，看不起香港老百姓了。如果任何人外国认为他们脑子里有半点对中国对这个香港老百姓的尊重，他都不肯说出编出这样的谎言。域外法权、国家合作都可以做到，香港政府分分钟就直接可以把他给抓了。啊，不用送到你大陆去，送台湾就行了吗？啊，而且刑事罪可以通过国际刑警吗？你不是有国际刑警孟宏伟吗？你能给郭文贵发红通，你能给那么多人发红通，难道不能给这个杀人犯发红通吗？你可以把这个台湾的李明哲抓到大陆让他消失，难道你就不能把一个在台湾杀人犯送回台湾去吗？这王八蛋逻辑这谁不知道啊？啊，因此你要编出来二月份在台湾的杀人案，你要因他要建一个反逃法，然后这反逃法老百姓上街和平抗议，你定位这是一场暴动。大家看看林郑月娥的视频已经是暴动了，去定位暴动，然后不要脸的说啥，我从未说过暴动啊，关于执法的问题那是警务处处长的事儿。天下不要脸的文化啊，这种流氓文化，谁沾共产党谁是流氓，谁沾共产党谁会撒谎。这个我刚刚的看信息啊，我觉得特滑稽，就是夏业良的案子啊，原王岐山翻译继我们告他之后采取的行动啊，第一不同意管辖地，换了管辖地，第二换律师，换了两到三次，最后是找了叶宁啊，找了叶宁这个烂畜生啊，这简直就是个大流氓，那不要脸到了极点啊！叶宁这个畜生，大律师骗子，简直是土到渣了，简直是啊！找了叶宁，叶宁在那胡搅蛮缠，法官命令他滚出去，指令为当地的一个律师事务所当律师。在庭上辩解的时候把叶宁从法庭给撵出去，炒掉他的律师叶宁，指定了人家一个律师。当时夏业良呢要求这样那样都是胡搅蛮，完全替王岐山问话的啊，你为什么说高艳艳呢，例如这种问题，例如问问王岐山到底有没有小手啊。最后人家说了，老子不代替你了，申请法官七月一号开庭，你爱开不开我要退掉。法官说不行，你必须在这儿。还法官的强烈的这个律师不准辞职，结果是叶宁啊，我刚才说到说叶宁要求说，要求这个证人出庭，把人笑翻了，谁啊？马蕊，强奸马，我们员工马蕊出庭，唐百乔出庭，啊，还有谁出庭啊？啊，都跟这案子没关系的啊。马蕊出庭，可能弄不好还有那个什么的国际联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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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梦那梦的一大堆，警官都快懵了。我们的律师直接申请缺席审判，等着法官裁决。这就是共产党培养了所谓的下腹教授，畜生下下联，你叫腿儿在那那样啊，脑子有问题，人品有问题，一切都有问题啊。这就是共产党培养出来的所谓的副教授，你看咱们中国人能好吗？啊，你看到很多咱们在大陆出来的中国人，就被这共产党洗脑以后，完全是精神不健康状态，埋怨牢骚不团结，天天说人坏话，瞪眼说瞎话，包括那些打着吃六四血馒头拿六四血卡的人，你看看没工作，天天胡编胡乱造，天天就是捐款。这就是共产党最大的叫乌托邦的共产党，完全是流氓骗子。你再看今天一开始直播的时候视频，就是外交部敢这样说话，
香港警察敢那样说话，林郑月娥敢完全颠倒黑白，整个香港一个国际化社会敢利用台湾一个这样最普通最容易解决的案子，要建造反逃法。反逃法我在以前说过了，已经是林郑月娥和孙立军、孟建柱、王岐山准备了 N 年的计划，已经两年以上了。他把它列为一个跟台湾有关系，要脸不要脸。但是他们的愚蠢、他们的无知和他们的荒唐，会把他们送进地狱。我们战友们千万不要上这个当。我今天的直播啊，就是想说，战友们，香港事件我们没有任何功劳，我们只能是在旁边尽可能的帮助。何况我还拿着香港护照，在法律上，啊，我是有权利这么做的。啊，我们经济上支持，宣传上支持，绝对不要去指导，啊，绝对不要去建议，啊，更不要把功劳揽在我们身上。而且切切，我们不要被成为共产党和香港警察私人帮的利用工具。啊，还有一个，我们今天我求求战友的事情，香港不会一夜之间实现我们所有想象的，那叫天真，那叫幻想。啊，绝对不能这样啊！另外一个，任何在香港只要打着挺过爆料战友的，我告诉你，我都不认。我们不支持任何一个挺过爆料的战友和过爆料哥们在香港，你可以个人行动，你不要代表我们，你代表我们一概我们不负责任。我再次重申，任何挺过爆料的战友，你自发那是你的事儿，我们不去要求你，不希望你以任何郭爆料的名义在香港发生任何事儿，特别是如果你在现在抗议可以，你不要有违法，一切违法和个人伤害一概自己负责。郭文贵有郭文贵的行动，以法反共，以美灭共，以法灭共，啊，决定灭共的时间和方式在美国，我再说一遍，决定香港人命运的也不在香港，在美国。你要看到对那四家企业的制裁，这在过去一个都不可能发生，对华为的这一个都不能发生，现在我们把台积电给它灭了，过去不可能发生，现在一定会发生。我们要让台湾的总统选举出来一个真正的让台湾经济、思想、文化、国际地位独立的总统，不可能发生在台湾，决定权在美国。灭掉共产党的共产党灭亡，离开中国的彻底消失的只有美国。啊，不可能在任何地方来的一个安全的法治的社会环境。啊，这次香港的运动最重要得益者台湾，台湾人民看到了希望，香港人民看到了希望，我们能赢，我们可以赢。但是我们非常担心，就有一些人要拿诺贝尔奖，有些人想当民运民主领袖，有些人被在美国、欧洲的这些欺民贼、所谓民运分子在背后影响操作，最后间接的叫共产党利用他们影响了这些人，造成了香港的真正的和平抗议变成了暴民和甚至叫真正的是恐怖行动了。啊，这就是今天直播的主题，看清共产党的嘴脸。郭爆料革命的战友唯一在对你们要求的，在你力所能及的情况下，在不影响你安全的情况下，不影响你生活的情况下传播郭爆料，啊，在你力所能及经济允许捐助法治基金，让法治基金成为新中国的在国际上的代表，所有在国内被残害被迫害的人到海外来得到救助的唯一可信赖的基金。每周我给大家留言，法治基金的战友们，你们每个留言我都看啊，最近的几乎是我全部，我再累我也要看啊，我看到我是非常感动的，非常激励的。我再向大家重申啊，咱们每一分钱都会用在反共的事业上。我们用了第一笔钱，现在是啊，法治社会
是资助 VOA 炒掉的龚小夏、李素和东方先生的法律诉讼费，从现在开始啊，各50%啊，而且每一笔都要经过法治基金董事会通过，这个提案已经得到通过，啊，法治基金第一笔就是因为当时我们旧庄啊，战友，我们发起了一个叫小额贷款50,000美金以下40,000美金啊，这是必须要还的，这个行动，后来旧庄先生到这来工作拿工资的不需要了啊，但是我们这个案子已经过了啊，未来可以资助战友们啊，不高于50,000的这么一个贷款，让你来爆料革命，啊，再一个就支付了第三笔钱，就是法治社会调查法国王健啊被杀案的延续律师费10,000欧元，啊，所以说没有一分钱是花在个人消费上的，没有一分钱是跟个人享受有关系的，啊，现在连个人报销都没有，现在所有来人报销还有所有的生活费用全都是我个人出的，啊，所以说战友们千万不要与任何个人冒险和个人不能承担的经济能力的行动和对人家香港这种抗议和我们灭共的以法灭共以美灭共在国际上开辟战场传播购爆料任何相对的相反的行动都不要做，这就是文贵今天求大家的，共产党一定会被灭，明年的6月4号就是新建国日，大家不用担心不用怀疑，怀疑可以回家睡觉去，担心了也没有用，剩下事交给我来做，大家要看到灭共这是个全人类上最大的事儿，不是我们最大的事儿。美国不灭共他能活下去吗？活不下去。欧洲不灭共他能活活不下去。所以战友们，灭共是世界的主题，人类的必然选择。这就是今天的文贵直播。战友们，现在呢我们一起为14亿中国人民香港同胞祈福。阿弥陀佛，太好了！今天的直播战友们的反馈咋样啊？什么情况啊？好吧，旧庄先生啊，对我们头两天啊，这个，细思小哥我都看了，离开以后和旧庄先生啊，这个他都谈了和文贵打交道的这些天的感想。说实话啊，我挺失望的啊。失望在哪了呢？细思小哥完全没表达出来，你对我个人表达太多了，完没表达出来我们喜马拉雅大使馆的这个建筑的意义和它的魅力，和这里的超级的团队，和带来的这个新的景象和实力啊，这没表达出来。另外一个呢，我觉得没表达，让我挺失望。我们说邱庄先生啊，这个工作可以，人太实在，啊。这个由于担心泄密啊，把重点全给忘了啊。我搂了这一下子看了看，因为什么？我们这个喜马拉雅大使馆啊，真正的核心呢，大家要看到，我们在这个地方是得到了美国各个社会各个阶层的保护和支持，这个方面是他俩都没有说啊，就他俩还是小男孩啊，没看到重点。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这种欣欣向荣的反共的这种实力。和综合力量他没看到啊，咱差钱吗？在这儿不差钱，咱差人吗？缺人不缺人啊。还有个咱们战友嘛，都是一再的说，哎呀，这个音频呐、视频呐，都在讨论这个问题，大家没有想到，这就是我们大家讨论的核心问题啊。我们中国人非常聪明，绝对有能力啊，
细丝哥和旧装都已经代表了这方面。这里当时九个到十个人，有时候十三四个人都是美国当地的技术界人士啊，没解决不好问题，不等于我们没实力，也不等于他没实力。其中一个根本原因啊，是我们沟通上有问题。就比如说今天你说这些视频，今天我是到了差几十分钟前让旧庄和 Sarah 赶快找这个视频截屏这个段子，我完全是这样的啊。我没有时间提前准备直播，我没有时间，这已经算有准备了。但是如果是美国人，这就傻眼了。第一要英文，第二他读不懂那篇文章，第三他没有那种感觉。那个视频你说网页什么，这完全乱的，他做不了的啊。再一个我说的事情他们也听不懂，讲中文讲英文人家就更听不懂了，讲中文也听不懂。在这种情况下，这是一个文化冲突啊，然后再一个语言冲突，不是人家没能力，我认为90%原因还是因为文贵和人家的沟通。如果人家有问题，人家的公司吃饭好好的，一年的几百万美元啊，承揽大部分的福克斯的电视节目，人家是混的骗的吗？那不可能的啊，人家的能力没问题，我们文化有冲突，文贵的组织能力有问题，小哥旧装都没看明白啊，不说这事儿。还有你说那天跟人家半农先生的这个聊天，他俩所有人就是两个字儿啊，郭文贵先生亲民啊，半农先生亲民啊，这亲民重要吗？这亲民啊，旧庄先生西斯哥，你说你们这就亲民有啥重要的？旧庄他本来这就应该呀，咱是被共产党虐得太长了，好像有人亲民不正常，亲民就正常。你看到是文贵的能力，文贵的精气神儿啊，还有我们现在面临的和现在的大家要传播真实的实况，没说西斯哥就天天啊讲讲他的这个买商场的买东西的感受，这真是小孩子气嘛。多少战友期盼着你到这儿来能带点大消息，结果回去以后讲的都是一些哎呀这是狗皮叨叨的事儿，是吧？鸡小鸡跑米啊，是不是几粒几粒的跑，你整了半天还是都往地上看，咱得往上看啊。也是啊，很多小孩愿意听你这些东西，但是那爆料革命的国内的我们党内的同志愿意听你这个吗？啊，郭文贵多亲民他们不在乎，他们在乎的是你有没有能力灭共，对吧？这是核心吧。啊，第二个你怎么能说明让我未来郭文贵举手发起革命的时候我应该跟他啊，细思哥也没说啊，旧庄也没说，结果论啥郭文贵身上有啥味道，肥香皂的味道，你太搞笑了细思哥。还有我们旧庄，我当时在美东的时候第一次跟拥抱和战友，就是我们的雾婷啊，大眼睛雾婷美女说我有这个香，我从来不用香皂啊，我告诉大家我身上就一种东西，就是这个大概多少年了，我想想啊，1998年开始我使用了一种唯一的叫做协和美硅霜啊，协和硅霜就用那一点点就那个味道啊，我啥味道没有，身上没有疤痕啊，没有黑痣啊，也没有任何异味啊，这是文贵很骄傲的，这父母给的身体啊，也没口臭，也没有液味，从不放什么喷香水啊，弄点异味没有啊，这个不重要。文贵哪怕身上一股臭味，如果能灭共，你们也应该是觉得哎，文贵能灭共，我的味道不重要，我的能力很重要啊。再一个我也希望你们夸夸我啥，文贵多辛苦，俩人一句不说，你们没看到文贵一天是不是废寝忘食的辛苦吗？没有啊，没不说吧，是不是？所以说这个咱们战友啊，国内战友说哎呀文贵啊，这俩人去了我们希望能带回来很多这样那样的声音，特别是旧庄呢现在到你的工作去啊，
大家有这样那样的想法，但是我们要传达真相，传达绝大多数战友，我们要别忘了重点，反共，跟这个话题不要离开啊。班农先生给我们最大的一个，那天他俩应该看到绝对的反共者啊，坚定的反共者，对我们爆料革命有绝对的信心啊，100%在中国的问题上他是听文贵的，我向我学习啊，这不是说咱牛，是这说明我们合作到达了个极致和顶点，而且班农先生是我们坚定的战友，而且整个这个大楼里边都是最高素质的美国人，现在就在我们这里工作的4个常驻律师，大概60个律师为我们工作，60个律师啊，而且这里都是最高美国教育的人士啊，投资界的卡尔巴斯班、史蒂芬班农、史蒂芬 K 班农啊，还有我们的律师界几个大律师事务所的几个牛人，年轻人，美女帅哥啊，我们这块的保镖团队全都是现役警察和美国的警察，还有美国 FBI 退休的人啊，全都是武装装备，内外两层啊，我们现在这个楼是可以说迈向最先进的最新的楼，唯一一个防弹玻璃的独立的楼，24小时运作的啊，这里有10个G 的通信网络，10个GB 的啊，这些事儿你说说，就是我们具备了反共的基础和能力啊。啊，然后谈到凯琳美女，他们俩就不愿意说人家，人家凯琳，人家在乎啥？人家是真漂亮，你得夸夸人家吧，是不是？你也不夸人家，人家真会穿衣服吧，你也不夸人家，人家真心给你服务到半夜，哪有美国的这样的小孩给你服务到半夜，给你们服务到半夜呀、啊？端茶倒水的，是不是？多么认真谦虚，良好的中文，然后人家是真心的反共。这些消息都不传递，老传递我身上的香皂味道，哎，这俩兄弟啊真是太可爱了。大家想不想听听我对旧庄和这个细思哥来到这几天的看法啊？啊，我相信你们很愿意听啊。我今天就别说了，时间太长了，改日我谈谈他俩来的看法，你们管听他对我的意见了，这不公平啊！你们得听听文贵对这俩人的评价，相当负面，相当的负面，用王毅的话说，这是两只黑手啊，直接插入了喜马拉雅大使馆啊，这两只黑手很有力量，折击，我要给大家这样报告，这两只黑手来喜马拉雅的啊，我的感受啊很有意思，说实在话，他俩的到来啊在某种意义上对这个我们这个大使喜马拉雅大使馆人呢注入了一个必要的元素，就是为啥反共这块不中国人那么少啊，严格讲我们这楼里就一个中国人，其他全美国人，现在多了一个旧庄，头两天来了一个西斯哥啊，这是很有意思的，你不能说这反共呢这全是美国人，这不中啊啊，然后呢他俩来以后的表现啊，还有个他俩怎么来的，实际他俩都没说明白，他俩是干嘛，他是照着葫芦画瓢啊，郭先生给我打电话了，然后让我去我就去了，然后西斯哥给我打电话，不是那么回事儿啊，背后的故事不是这样子的，这个什么是背后的真相很重要，折机我给大家说明啊，而且我特别高兴的是那天听到西斯哥的机场这个说的时候，有一个女孩啊打电话给西斯哥，然后呢这个他支持谁反对谁，说支持郭文贵，为啥支持郭文贵，我爱郭文贵，然后啊大家都笑，我想告诉战友们，我爱所有的战友们啊，我爱所有的战友们，不能因为爱文贵你支持文贵，你应该是相信文贵能灭共啊，这是我最开心的话啊，最开心的话，念从心起，力量无比，信念的力量就是这样子的啊，念从心起，力量无比，这就是佛家特别是禅宗来推的，念念不忘啊，什么事都能发生，也就是信念的力量，当你真的能把世间看透，你身边所有的东西经过10000度高温都是零的时候，你对生命，你对荣誉，你对权力，你对所有的挑战，你都不在乎，
啊，我刚刚一个朋友就在这个纽约州上部买了个169个 acre， 169大概在1000亩地的一个庄园，啊，给我打电话说文贵，我现在绝对懂了咱哥们聊天说的话，我是费了多大劲转出点钱买了这么个房子，我住进这几个月，他说现在我不知道干啥了，游泳池我也游够了，健身房玩够了，电影院电影看烦了，花园也转够了，啊，后面山也天天走完了，我不知道该干啥了，啊，他不差钱啊，十几台车。我说你这么快就找到了这种失落的感觉了，俗话叫空虚，啊，按佛教的话，你就是你这个人啊，就是已经失去了你自己了，就是你跟那个佛教，就是跟你来的使命失去联系了，手机没信号了，手机没信号就是你没有信仰，啊，你没有对来往的信仰和信念了，失去目标了，这就是在看到了西方很多有钱的有名的吸毒，中国有钱有权的玩女人包小三儿吸毒，混在夜总会，从卡拉 OK 都开始吸毒，因为你没有信念。啊，这哥们也年轻，人也帅，啊，没有任何麻烦，啊，妻子漂亮，女儿上耶鲁，这感觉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拥有了才知道感觉，你不必要拥有，你就应该知道这感觉。贪嗔痴慢疑，把所有的人间事儿解释清楚了，但是我们不要被贪嗔痴慢疑所困惑，就是它本身也是执，也是执着。我们现在当下做好自己，完成我们来到世界的使命。每天对着镜子看自己眼睛的时候，你要想一想这个脸是什么样的力量创造这个眼睛，这个睁开眼睛就活着，闭上眼睛就睡着，再使劲闭眼就死了。猴子变的，我咋从来不见猴子在变呢？自打猴子变了，还有黑色的、棕色的、白色的，还黄皮肤颜色的，还有长那么帅的，还长那么丑的，还有长王岐山、孟建柱、孙立军那样的。你看他往孙立军那样啊，然后头发插这样的是吧？咔，这样的。他不，这些是我们当下的科学讲不清楚的，这就是伟大的使命，和我们地球之外有 N 个那个无法形容的那些力量，这些力量就是我们的信念，就是我们要知道的，那就是真正的你的使命啊。所以说我们细思哥小庄哥他们应该更加明白，我们战友该明白，我们所有谁好谁坏，谁帅谁不帅真不重要，重要是你到底有没有能力反共。我们今天所有的核心都要回到反共革命灭共的这个使命上来，其他都不重要。亲爱的战友们，一切都是刚刚开始。
各位市民，今日整日在金鐘一帶，大家都見到令人痛心的場面，這些破壞社會安寧、罔顧法紀的暴動行為，是任何文明、法治社會都不能夠容忍的。很清晰，這些已經不是和平集會，而是公然有組織地發動暴動。On June 9th and June 12th, there were over a million of people attended Hong Kong demonstration against the controversial extradition law. This march might turn out to be the largest protest Hong Kong has ever seen. Surpassing the turnout seen at mass rallies in 1989 and 2003. This march was organized by the Civil Human Rights Front. Organizers of Sunday's march invited participants to wear white to represent the light and justice. 6月9号反送中抗恶法，反送中，6月9号上街。 Meanwhile, people brought Hong Kong Island to a halt, chanting scrap the evil law, oppose the China extradition, and Carrie Lam resign. The demonstrators from all age groups marched towards the legislature over an issue that has underscored the divisions in society, over trust in the legislature and in the Chinese judicial system. The Hong Kong police used tear gas and a rubber bullet to against the unarmed and peaceful protesters, several of whom were shot in the head by the rubber bullet during the Wednesday's clashes. There are many footages being circulated on the internet. One video clip is that a police officer spraying pepper-based sprays onto the face of a foreigner sitting next to the bushes. Another clip shows officers from Special Tactical Squad repeatedly dealing blows to protesters with the batons, even after they were already restrained by others. People are deeply concerned about the excessive and a gratuitous use of force by the police against the peaceful protesters. But so far, because of today's social media and internet, prevent Hong Kong police to use the same brutal and inhumane actions as on June 4th, 1989, the Tiananmen Square's incident. However, it doesn't mean that PLA and Hong Kong police will not use the advanced weapons to against their own people. Women, children, elders, and those young people that want their voice to be heard.
One of the foreign journalists, they yell at these Hong Kong police, do not fire at the journalist. This is Hong Kong, not China yet. Another journalist from CBS, his name is Rami Innocencio. He was deeply touched about the young protesters. They offered him water to clean his eyes after the tear gas attack and put a helmet on his head. He said, young protesters in Hong Kong, I will never know who they are, but I'm very grateful for their care. On June 12th, Carrie Lam accused the protesters of instigating a riot. This could not be an act that shows love for Hong Kong. It is an open and organized riot. The international pressures grows over Hong Kong extradition law. The European Union called on Hong Kong's chief executive Carrie Lam to reconsider the proposed bill, saying that the EU shares many of the concerns raised by the citizens of Hong Kong. UK Prime Minister Theresa May, meanwhile, called for the former British colony's autonomy to be protected. We are concerned about potential effect of these proposals, particularly obviously given the large number of British citizens there are in Hong Kong, May told the Parliament, according to the Reuters. Senator Elizabeth Warren tweeted that her heart is with the people of Hong Kong as they fight for their freedoms and rule of law, even in the face of violence from their own government. The United States will always stand with those who stand up for democracy and human rights around the world. Nancy Pelosi, the Speaker of the House, said on June 11 that if the horrific extradition bill passes, Congress would have to reassess whether Hong Kong was sufficiently autonomous to justify its current status in trade with America, which sets it apart from China. The Senate Majority Leader, Mitch McConnell, and a fellow Republicans such as Marco Rubio and Lindsey Graham have joined a chorus of condemnation. Plans afoot to legislate for review of America's relationship with Hong Kong.
journalists! You shoot the journalists! You shoot journalists, motherfuckers!